你好，我是郭文吉，欢迎收看成大医院电视健康讲座。不晓得你有没有老是想上厕所，或者坐一阵子才尿得出来，而且总觉得尿不干净等等的困扰？我想这个对健康跟日常生活都有很大的影响。那我们怎么样进一步让排尿更顺畅？这一集我们都要好好来请教医师。那在节目现场为大家邀请到的是成大医院泌尿部高耀麟高医师，有请高医师先跟观众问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成大医院泌尿部主治医师高耀麟。跟大家分享关于这个尿尿，如果就是尿不干净，到底会有什么问题？让我们接下来讨论。好，欢迎高医师哦。那我想针对这主题哦，我想到一个台语的俗语啊，就是说少年放尿放过 K， 老人放尿地就 A 哦哈。所以开始想请教医师说，通常因为尿不干净来求诊的会是老人家吗？其实会有尿不干净的问题，当然会跟年龄会有关系。是，如果年龄越大，通常倾向这种比率尿的问题会越来越多。但是实际上在临床我们的诊间，偶尔还是可以看到会有年轻的族群会因为尿不干净的困扰来我们泌尿科求诊。所以其实，在年轻人还有老人家都是有可能会有遇到这方面的问题的。对，这不是专属于老年人的一个病症哈。所以呢，根据医生所掌握到的资料，有这样困扰患者大概有多少？那男女生会有别吗？会有尿的问题，其实男生和女生都会有。当然，男生大家很常听见会有攝護腺肥大的问题，这会跟年龄有关。那女生其实有尿的问题也不少。如果按照我们一些统计的资料来看的话，超过40岁以上的女生，大概有30%左右可能会有尿的问题。那男生呢，会跟年纪呢会有明显的相关，因为我们知道，如果攝護腺肥大，随着年纪越来越大，攝護腺肥大的比例会越来越高。对，所以一般如果超过50、60岁以上，会有这种攝護腺肥大和尿的问题的人，有时候甚至会超过1半以上的人会有这方面的问题。对，我像听过是5成就是50岁，那60岁就6成，其实这样相加上去的人哈。对。那我们像一般我们常讲说，常跑厕所是感觉尿不干净，还是真的就是尿不干净？两者的情况是怎么样？请医生先分别跟我们谈一下。好，这方面这个问题，其实在门诊我们常常会看到，就是有些人他因为自己常常跑厕所，会来问说，医生，我是不是因为尿不干净，所以我常常要跑第2次、第3次去尿尿？那我的排尿功能是不是有问题？但事实上，常跑厕所的原因不一定是真的尿不干净。我们大致上可以分为2类，一个是你感觉尿不干净，但实际上你是尿是有尿的 OK 的，那种是因为你的膀胱比较敏感，一直觉得怪怪的想去上厕所。那另外一种情形呢，是你真的尿不干净，尿完了以后，膀胱比如说有1半还是有1/3的尿留在里面，那没过多久，你的膀胱又满了，又需要是第2次的尿。所以这2种情形其实是有点不一样的。那为什么会有所谓的过度刺激，让他感觉尿不干净呢？对呀，有些人他会觉得膀胱比较敏感，那这个呢，有可能是正常生理的现象，也有可能呢是病态的问题那假设比方来讲，正常生理现象说，假设我今天喝比较多水，喝的水比较冰，还是我喝茶类有咖啡因的问题，这种呢就会刺激你的利尿，那你的膀胱可能是在喝完水、喝完咖啡以后，在这段时间你就常常一直跑厕所，这个是正常你的膀胱接受到这种刺激的现象。那很自然我们就知道，这个绝对不是因为你尿不干净的问题，这个是膀胱比较敏感的问题。在某些病态的情形下呢，就是也是比较不正常的情形，比如说女生有时候会有泌尿道的感染，她膀胱受到这个细菌的刺激，她就会常常一直跑厕所，尿完尿还想要再尿，那这个是受到膀胱一个持续的刺激的情形。那其他的情形包含就是有膀胱里面有结石，还是说有其他的刺激源血块在那边干扰，你就会有这种问题。那这种呢，就是所谓感觉尿不干净，但其实尿的功能是 OK 的状况。那是不是说听说这个药物的副作用，或者是说
类似慢性病，这个会影响吗？哦，这个问题很好，就是有些人他比如说有慢性病，他有在吃一些利尿剂的问题，是。那这些病人其实，在门诊就会常常听到说，他白天有在吃利尿剂，吃完以后就很常在跑厕所，这类的病人其实会跟药物吃药物的也会影响到我们泌尿道的症状。而像感觉尿不干净，这个听说原因也是有肿瘤，这个算是少见吗？肿瘤当然是其中的一种，当然它不是主要的因素。通常如果说我们会担心到有这方面的问题的话，有可能要考虑到他的年龄，还有其他有没有一些高风险的因子，包含就是说有在平常有在抽烟，还是有住在乌角病的盛行的地区。那当然。正常人的话，假设你单纯只是因为觉得常常尿不干净跑厕所，这几率其实不高。当然，如果假设你有伴随有血尿的问题的话，那可能就要小心了。这样。了解。原来像如果天气因素可能突然变冷，是不是也会触发这个所谓感觉尿不干净这样的一个因素？对，这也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哦。很多人常常在冬天他可能就会觉得说，比较频尿，还是说。上厕所，只要一听到水声，或者是手碰到冷水，就赶快想要去上厕所，有点来不及的感觉。是，这种也是这些因素都有可能让我们膀胱比较敏感。那在夏天的话，通常这个会让我们的膀胱的这种刺激感会稍微会好一点。这样。OK， 那我们刚刚提的都是感觉尿不干净，那什么原因会真的尿不干净呢？我们知道当然刚刚说的感觉尿不干净是其中的一类，那真的尿不干净，那就表示你的膀胱排空是有问题的。那为什么我们膀胱排空会有问题呢？我们可以把我们的膀胱想象成一个水库，那我们要把这个水库的水把它排出去的话，有2个因素决定我们水库能不能成功的排干净。一个就是你的那个水里面的胖浦。就是你的马达要够力气，也就是说你的膀胱力气要够，这样你才可以把你的里面的尿整个挤出去。那另外一个呢，就是你的膀胱的出口，有点像是你的水的水闸，你的水闸的开口要开得够开。假设你今天胖浦没力，水闸开得很开，你有可能尿的力量也不够，尿不干净。这个是因为你膀胱无力的关系。那如果你是因为水闸关得很紧，胖浦一直出力，但是还是尿不出去。这个就是因为膀胱出口阻塞的关系。这2个问题都有可能影响到我们膀胱能不能尿干净的因素。这样。所以那除了这2大主因之外，那个所谓的憋尿或是长期的久坐也会触发吗？通常如果是憋尿，我们担心的是因为你憋尿造成泌尿道感染，影响到你的膀胱的那种刺激，通常不会直接造成到你这个排空的功能。那久坐这种其实也是对膀胱的刺激，通常没有直接的证据说因为这样就会直接影响让你的膀胱排空功能变得比较不好。这样。那如果那个所谓的骨盆底肌群那个没办法放松，这个算专指女性也是有原因吗？也是有这个原因吗？这里提到这个骨盆底这个名词是。那有些人他会在尿的时候会比较难尿，他有可能是骨盆底肌肉不够放松的。这你可以想象，就是说，今天我们假设我们去公共厕所，还是说我们去电影院看完电影去上厕所，后面有人在排队，那你可能就会觉得因为太紧张，尿就会觉得尿得不太顺，这种就是这种感觉，骨盆底不够放松。那确实有一部分的人尿得不顺，是因为骨盆底肌肉放松不好。这一部分的人呢，如果是因为这个问题的话呢，它可以算是这种膀胱出口的那个阻塞的问题，它可以归类为膀胱出口。所以呢，在做处理呢，就是要想办法让这个出口这个水闸的闸门可以打得比较开，尿会比较顺。这样。了解。好，那我想如果民众不管是这个感觉尿不干净，还是真的尿不干净，那医生我们如何做进一步的分辨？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我们知道有这2类，当然我们就要对症下药，所以我们就要分出你是感觉的问题，还是说你是真的尿不干净。那其实单靠症状其实都很像，要靠症状要来分，其实没那么容易。但是实际上你来门诊，其实要区分出这个问题还蛮简单的。我们医生只要安排一个尿流速的检查和测余尿的检查，就可以分辨出
你的那个到底是什么问题。那这个检查其实很简单，你在门诊马上做就可以马上得到结果，也不需要说会有疼痛还是什么的问题。通常就是请你站在一个电子秤前面，男生是站着尿尿，女生是坐着尿尿。那他只要把尿到这个电子秤这个漏斗里面呢，他就可以电子秤就可以算出你每秒尿出来的尿量多少，换算成这个速度。是。那我们有了这个尿流速，尿完了以后，再用膀胱超音波扫一下你的膀胱里面有没有残存的尿液，那就会得到你膀胱的那个余尿。藉由尿流速和你的余尿，我们就可以得到说你到底尿不干净。假设你的尿流速很慢，你的余尿很多，那你可能就真的有尿不干净的问题。这样。了解。那我刚刚听到医生有讲到，在公共厕所上厕所的时候，可以判断自己到底尿不干净，那会不会觉得说自己比别人这个声音都比较小，或者说你自己都尿完，但是别人好像你自己还没尿完，别人自己还是要继续尿哈？那有的话可能就是这个尿不干净嘛。那男女生这个尿干净尿不干净的原因有差别吗？这个确实有一些人，特别是男生，其实女生也是有啦。对，他们在比较，有时候就会觉得，怎么隔壁都已经出厕所了，怎么自己还在那边尿？对。那这个会给他一个暗示说，他真的是有排尿功能的问题。这样，那男生和女生其实排尿不干净的原因确实是有差别的。那我们刚刚有讲到，就是尿不干净主要的2大类的问题，一个就是膀胱没力气，那一个就是出口阻塞。那男生他有可能是膀胱没力，那也有可能是出口阻塞。那其实男生尿不干净很大一部分的原因都是出口阻塞。大家都知道男生有攝護腺的问题，那男生的尿不干净常常都会被归因于说是因为攝護腺肥大造成攝護腺压迫这个尿道，导致他尿的不顺。所以大部分的男生的尿的原因会归类到这部分。那女生她的尿不干净的原因会稍微比较复杂一点。当然女生本身也有这个膀胱无力的问题，它的比例稍微会比男生高一点。男生根据我们的统计，如果是这种有这种困扰排尿道的症状的话，膀胱无力的几率大概是1%左右，女生大概是17% 左右。那女生呢，她除了膀胱无力以外，她同样也会有膀胱出口阻塞的问题。对。那女生呢，因为她没有攝護腺，所以她膀胱出口呢，要判那个位置是哪部分影响到她的尿呢，稍微会比较复杂。它有可能是膀胱颈比较狭窄，也有可能是刚刚讲的，括约肌没有放松，它有可能是尿道狭窄，或者是因为生太多小孩子导致这个脱垂的问题，脱垂太严重影响到他的尿。所以男生和女生尿不干净确实是有差别的。了解。那我听过之前有人说，有人每次排尿的量只有1罐的养乐多，但他膀胱就有1杯咖啡的量留着所以说，如果是正常的尿量，我们一般一次大概要花多少时间来尿出来才算正常？这个比喻其实还蛮实际的那当然，假设你可以尿，都每次都用一个容器去计算说你的那个尿出来的多少，那当然是很不错，可以给医生一个很正确的判断那刚刚有讲，如果说尿一次是一个养乐多，好像比较不足，确实是这样。通常我们理想的尿大概一次大概是200到500 cc 左右通常假设说你不到200 cc 就去尿，这种情形呢，就表示你可能是膀胱有太过敏感的问题没有办法装这么多。那所以呢，一般我们都是抓这个200到500，这个是在正常可以接受。那假设你都是小于这种情形才去尿，那表示你的膀胱太过敏感。那如果超过这个量一次尿600、700，这表示你的膀胱神经有问题，装这么多才会还不知道太脏这样。是了解。那如果一般残尿的量大，可能会有什么问题有什么健康的危害呢？一般大家其实都会担心说尿残余太多会不会有问题？对。那当然，如果你残尿比较多，有可能有些人是慢性的，可能没有什么症状，但是有时候你残尿太多，有可能会因为一直常常有这个水积在，就好像这个吃糖的水积久了积在里面，有可能就会有感染的问题，或者是积久了。有时候这些尿液沉淀下来，有可能会产生结石的问题。所以如果说残尿太多，有可能就要小心。当然，
不是每个人都会因为残尿多有这种问题，但是就是要注意。那如果说残尿真的太多，有时候这个压力太大，回传到肾脏，这个是会影响到我们的肾脏的功能的问题。所以这个就是要给这个泌尿科医师来做评估，避免说太久了，影响到肾脏功能这样。是不是也会有可能会变成这个腰酸腰疼的症状，对不对？也是比较严重的话，有些人他会觉得说，比如说因为这样导致逆流，尿液逆流到肾脏，他可能尿尿就会觉得说腰会有不舒服的情况。刚刚医生提过，这个女性的排尿的障碍可能是这个出口阻塞造成的频尿或尿不干净那跟所谓的尿失禁或者是膀胱过动症很像，是不是？那听说常容易去误诊，造成这个治疗方式来不适合这样。没错，这个其实泌尿道的症状不管是尿失禁、急尿，其实它有时候症状并没有办法很确切说你因为这个症状就是这个病，没有这么的典型。了解。有时候说你尿不干净，但是因为太胀了，所以它太胀了会有一点漏出来，所以它表现也是尿失禁。如果你是单纯生小孩的那种尿道比较松，你的表现也是尿失禁。所以光凭症状其实并没有办法完全就是对过去你就是这个的问题。那通常都要配在这个门诊，通常医师呢除了症状，那还有做一些理学检查，还要搭配一些尿路动力学上面的检查，才能够正确厘清你这个问题。这样。好，那我们就要进一步谈一下就是刚刚提到，如果真的尿不干净，这个一定会觉得很胀，排不出尿这样让很不舒服。那如果真的是尿不干净怎么办？那医生刚刚提到怎么对症下药？对，我们这个尿不干净当然如果是急性的尿不干净尿不出来这是急性尿滞留，当然会很胀。对，那有些人他可能症状没有那么强，他是慢性的，但是去测才知道有这种尿不干净的问题。那至于尿不干净要怎么处理呢？这个很重要的，也就是我们常常一直在强调，就是要对症下药。对，如果你是膀胱的问题，膀胱无力的问题，那我们就是要针对你的膀胱无力这部分来做处理。那假设你是这个出口阻塞，那我们就是要针对这个出口阻塞在哪里阻塞，然后想办法去缓解这个阻塞的问题。这样。那这类膀胱无力的话，是不是有一些方式可以来进行？这个膀胱无力，其实大家民众常常都很担心说会有这方面的问题。对，那你如果是膀胱无力，第一个步骤就是你要确定说你到底是不是真的膀胱无力。那要怎么确定你是膀胱无力呢？其实现在医学还蛮进步的。我们目前只要你在医学中心其实都有能力帮你做一个压力尿流速的检查。这个检查呢，它可以量测你膀胱的压力，那搭配你的在尿尿时当时的尿尿的速度，它就可以算出膀胱的收缩力的指数，那也可以算出你的膀胱的那个出口阻塞的系数。这个在男生算出来很准，那在女生呢，目前还没有这个常模的共识。不过做这个检查，在女生同样也可以判断说你的膀胱到底有力还是出口阻塞。那一般假设我们以男生为例的话，你做这个检查，它可以算出你一个膀胱的收缩力的系数。假设你是在100到150分之间，这表示你的 OK， 你的膀胱很好，是这个膀胱收缩力是正常的。那假设你的膀胱收缩力算出来是小于100分，那表示你就是真的有这个膀胱无力的状况。那如果说你说你有膀胱无力的状况，那要怎么办呢？这个方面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膀胱无力的这个导致的这个尿不干净的问题处理起来效果会稍微比较没有那么如预期这么的好。目前的话，根据这个国际这个针对这个膀胱无力的问题的处理大部分现行的通则是想办法用这个自我导尿。也就是自己在家准备一个可以重复使用的这个导尿管。也就是说，你的膀胱无力没有办法把你的尿液尿干净，你可能就要使用这个自我导尿，把这个尿液把它疏通出来。这样，那很多民众可能会想说这个自我导尿很麻烦一天可能要导个4次6次。那当随你的病情的症状来决定说你的导尿的这个。那操作起来，在国人其实接受度不是那么高。那有些替代的处理方法，包含就是说，我们可以透过
其他的方式把你的膀胱的出口缓解，让它很松，可以，那你搭配肚子用力的话，你可以尿尿可以像大便这样用肚子把它挤出来，这个是一个过渡的方法。那其实民众最关心的是说，如果膀胱无力，我能不能吃什么东西，还是吃什么药，让它膀胱变有力？那目前是有这些增进副交感神经的活化的药物那不过可惜效果其实还没有那么的肯定。所以其实药物的角色在增加膀胱收缩力，其实目前的话并不是建议的方式，可能还是以自我导尿，或者是刚刚讲的负压缓解出口阻力，然后使用负压解尿。那当然有些人他可能觉得说这年纪有点大了，手不灵巧，肚子也没力气，没有办法把尿液挤出来。那这些人有可能最后的选择就会考虑到说，是不是长期的牛治尿管，让这个不会有这个解尿尿不干净的问题，这样。那所以这个自我导尿是可以增进这个膀胱的功能，但是会不会有变成长期会依赖这样子吗？其实自我导尿跟你的膀胱的功能其实是没有关系的。所以我们讲就是说，你现在膀胱已经有点没力，没有办法了。那所以我们要想办法把这个尿通出来，避免它产生一些其他的问题。那这时候我们就会持续的自我导尿。那它自我导尿可以减少你的这个里面的余尿，那避免说余尿在里面造成的并发症。但是它不会说你长期导尿你就影响，就是你就膀胱就忘记怎么尿尿了，或者是说你一直导尿的话，你的膀胱功能就会好起来。这个是没有关系的。这样了解哈。那如果测起来膀胱是有力，但是还是尿不干净怎么办？那我们先从这个男生讲起好。这个假设如果你的膀胱是有力的，你是因为这个出口阻塞、蚱蜢关太紧的关系的话呢，这个在男生还蛮常见的。那我们就知道有攝護腺肥大造成阻塞尿不干净的问题。那这种情形呢，其实处理起来的话，通常比较简单，而且治疗的效果也蛮好的。你可能街坊邻居你就会听到说，我有攝護腺肥大，然后去给人家比如说吃个药，感觉就尿液就比较顺畅了。因为你的膀胱、你的胖脯是好的，所以我只要吃个药，把你的门稍微打得开一点，让你的这个攝護腺放松，那你的尿液就可以很顺畅的排出来。那也有人说，他比如说他去接受这个攝護腺的开刀，不管是内视镜还是做这个雷射的手术，那其实呢，你只要膀胱有力，我们透过处理把这个攝護腺这个对尿道的阻塞把它缓解掉，治疗的效果通常都不错。那当然，如果是女生呢，膀胱有力是出口阻塞的问题呢，我们刚刚有讲到，女生出口阻塞比较复杂，我们要根据说它阻塞的位置来做处理。它如果是因为这个膀胱颈在尿尿的时候没有开，膀胱颈太阻塞，当然我们可以考虑像男生一样吃药让膀胱颈开，或者是用这个手术把膀胱颈切开，让它可以尿尿比较顺。那假设你是括约肌放松的问题呢，当然你可以练习这个骨盆底运动，让你尿尿的时候放松。你也可以吃一些药，让你的括约肌稍微放松一点，这样。假设你是尿道狭窄，那有可能就要做尿道的扩张。如果是这个脱垂太严重，导致你尿不出来，那可能就是要修补这个脱垂。有可能是你用子宫脱，还是去开刀把这个脱垂把它拉上去，这样的话呢，才能改善你的排尿的状况。这种状况很多，但听起来有些应该是先天，有些是后天演变的。那都是要用手术的方式才能够去解决嘛？提到这个手术当然很多病人常常会讲到，他可能会有点担心。那这其实还蛮正常的。那我们就会问说，到底什么时候要手术？我真的有需要接受手术吗？那通常我们一般的治疗呢，当然还是要根据你不同的病因来做决定，可以做的治疗的选择。不过大的通则就是说，一般我们当然是先以这个非侵入性的治疗，假设可以做一些生活的调整，或假设可以吃药，那当然还不会走到手术的这部分。那什么时候呢？会建议你们这个民众考虑要手术呢？通常很明显的第一个就是说，吃药效果不好，
好，假设说我摄护腺肥大，好，已经吃了药，吃了2颗3颗，吃了2、3种，哦，还是说尿还是尿得很不顺，那当然这个时候就会考虑要进一步做处理，有可能考虑到手术。那假设你是有些人，好，他可能很多慢性病，吃药吃很多，他不想要再多吃药了，或者是年轻人他不想要长期一直吃药吃得下去，这也是一种考量。哦，他可以考虑说，那我是可以接受手术，那减少这些吃药的这些负担。那当然有些情况比较复杂，比如说他已经这个问题已经很严重，导致他反复的膀胱结石、泌尿道感染，有一些并发症的时候。对，或者是他的膀胱已经因为这个阻塞导致他的膀胱不健康，已经会压力回传了，会影响到肾脏，那时候呢就会考虑积极的介入了。这样，他说不想长期吃药，所以那个药一吃是要吃很久嘛？当然，我们如果说这个针对这个缓解阻塞，以缓解阻塞为例来讲的话，假设你是吃摄护腺的药，当然你如果吃药一直吃下去的话，你可能就是有吃有效，没吃没效这样。那即使是你是吃一些可以让摄护腺缩小的药物的话，当然它可以抑制摄护腺的持续的增大，有可能会有缩小1层到2层左右的这个空间，但是假设你把这个药物停掉，它有可能又会慢慢的再回去这样。所以吃药的话，当然是有这方面，就是说可能要一直吃下去的问题这样。了解好。那所以我们今天比较着重在尿不干净，不过整体来说，我们怎么样减少或者说改善困扰的这个泌尿道症状，有没有一些生活的提醒？当然，我们还是会希望说，平常日常生活可以做一些什么加强来减少说我们会有这个尿不干净的问题。这样，那原则上一般呢，我们会建议说适当的补充水分。适当的补充水分，一般来讲，什么叫适当呢？通常就是以你的体重，假设你说你60公斤，那我们通常是体重乘以30。假设你60公斤，你可能一天大概就是喝在1800上下的水量。因为所谓的适度就是不要太多，也不要太少。太少有时候怕说你会因为这样会有泌尿道感染的问题。假设太多因为喝太多就常常会有频尿跑厕所的问题。是。那另外呢，这种常跑厕所呢，当然有时候跟心理也有关系所以通常要保持身体的这个心理的这个放松，不要有太紧张，太紧张太焦虑。通常我们可能大家都会有类似的经验，就是如果比较紧张，就会一直想要上厕所。假设说学生如果要考试，不管有没有尿，他去考试之前一定要上厕所。选手要比赛，就是不管有没有尿，比赛之前一定要上个厕所。是。所以这个尿的顺不顺，其实跟我们生理这个心理也有关系。那另外呢，保持这个心情的放松呢，假设呢，如果有些人说，可不可以我自己做一些复健，比如说就是骨盆底肌肉的放松，就有点像是凯格尔运动。是。凯格尔运动他在做是强调说，在一些漏尿的病人，让你增强你骨盆腔的收缩力，骨盆底的收缩力，让你就是可以进尿比较不会有漏尿的问题。那如果你是因为太紧张导致你这个尿的不顺，其实呢，你可以像是做这个凯格尔运动，在尿的时候特别让它放松。通常我们是在做这个运动，就有点像是想象自己在这个荒野忽然想要上厕所，那想要把它憋住的感觉。是。那做这种动作呢，是增强你这个憋尿的能力。那如果你今天是要让你尿比较顺，你在排尿的时候，反而是要想办法，因为你要先有憋尿的感觉，你才知道要怎么放松。所以是要在尿的时候让你放松这样。那其他的呢，假设你真的是有这个排尿功能的问题那我们就会建议说，还是要来泌尿科找医师，来针对你这个状况来做评估，才有办法说，对你的问题来这个对症下药这样。好，那我们今天谈这个尿不干净，原因真的很多那处理方式也都不同，所以一旦有相关的症状，就一定要赶快就医检查，千万不要不好意思那透过医师精准的诊断来对症下药，千万不要到严重挂急诊了才来看医生那今天非常谢谢医师的分享，更感谢观众朋友收看，我们再会。